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聊聊有趣的书。今天与大家分享的是解读14卷曹雪芹大传，作者高阳、王蒙。卷1详细描述了李旭家族内发生的一系列重大事件。故事以李旭儿媳顶大奶奶的离奇死亡开篇，随后揭示了其死因的重重疑云，以及丫鬟齐珠的殉主。面对家族的困境和外部的议论，李旭及其家人不得不设法掩盖真相，特别是对年迈的李老太太。李鼎在调查妻子死因的过程中，逐渐发现家族中隐藏的丑闻和父亲李旭的秘密。最终，李老太太因得知孙媳死因而病倒，家族内部的权力结构也随之发生变化，四姨娘开始接管家务。文章细致地展现了族长李旭如何应对财务亏空和家族声誉的压力，以及他为了维持表面体面而采取的欺瞒手段。核心情节围绕着顶大奶奶的死因谜团及其对家族成员，特别是李鼎和李老太太的影响，揭示了封建大家庭内部的权力斗争、人际关系复杂性和等级观念。同时，文献还通过对曹李两家历史渊源的追溯，为后续情节发展埋下了伏笔，并强调了在动荡时期维系家族兴旺的艰巨性。下面我们来看关于卷1的解读。今天我们来一起深入看看你手上这份资料，是关于曹雪芹的一部传记节选，对吧？对，没错。他这开头就讲了一个挺神秘的事儿。一个有权有势的大家族，就是李家，里面一个年轻又能干的女主人叫顶大奶奶，突然就离奇死了。是，这个故事确实引人深思。你是不是也觉得这光鲜亮丽的门第背后，总感觉藏着点什么？没错，这份材料就像给我们开了个小窗户，能看到那个时代大家族内部怎么运作权力，人际关系多复杂。还有就是，出了事儿怎么去维持那个表面的体面？我们今天就试着一起把这迷雾拨开，看看这死亡背后到底有什么，后来又发生了些啥。好，那故事的核心就是这个顶大奶奶的死。材料里说，她死之前跟她公公李旭有过一次，挺奇怪的私下接触。细节确实让人有点不舒服。对，什么公公偷看她洗澡，还假装摔倒骗她开门什么的。而且更让人觉得有鬼的是，有个丫鬟叫齐珠，可能知道点内情，结果没多久也淹死在荷花池里了。是，这也太巧了吧？这恰恰就说明了问题。你看，李家，特别是这个公公李旭，处理得非常快。怎么处理的？他们马上就统一了说法，对外就说顶大奶奶是太操劳了，加上老毛病刘洪之症，就是一种以前妇女的病复发了，所以是病故。病故，就这么简单？对，甚至他留给他表姐，也就是曹家的那个郑二奶奶的遗书，看起来都像是安排好的。遗书也动了手脚，感觉是，通篇就是病逝的口吻，一个字儿没提真正怎么死的。然后那个第一个发现他上吊还参与救火的丫鬟林珠，就因为救火有功，被收成了义女。义女？成了所谓的林小姐，这明显就是封口嘛。为了家族面子，什么都能做。哎呀，这手段真是……但是她丈夫呢？李鼎，他从外地回来，总该有点反应吧？当然有反应，一回来就觉得不对劲儿。他就私下查，结果就找到了他妻子留下的一张小纸条，上面就8个字。8个字儿，写的什么？清白身来，清白身去。清白身来，清白身去。哇，这意思很明显了啊。对，这8个字一出来，李鼎当时肯定就明白了，他妻子是为了保清白才死的，一定是受了什么逼迫。那他？然后他的仆人柱子不是去打探消息了吗？打探回来的消息证实了，他父亲李旭确实在事发那天下午单独去过儿媳妇那里。我的天！这下子李鼎整个人就垮了，他心里那个可怕的拼图估计是凑齐了，但这个真相太沉重了。那他敢说吗？对家人？这个秘密
最后还是在老祖母，就是李老太太面前没藏住。老太太她怎么发现的？哎呀，那老太太可精明了，她看出来自己孙子李鼎那种就是强颜欢笑底下的那种痛苦，也注意到灵珠那个丫鬟突然地位抬那么高，这太反常了，对吧？确实反常。他就一直逼问李鼎，李鼎最后实在扛不住了，就承认了，说妻子是上吊死的。承认了是自缢，但他还是不敢说实话，就含含糊糊地说这事儿，关系到家族声誉，说出来一家就都完了。那他说了什么关键的吗？他就透露了那句遗言，他的身子是干净的。啊，老太太是什么人啊？一听这话，唰的一下全明白了。肯定明白了。这背后意味着什么？太可怕了！老太太受的打击太大了，直接就病倒了。然后呢？最后，也没挺过去，就这么去世了。你看，一个家族的秘密又搭进去一条人命，真是太讽刺了。为了所谓的体面，结果悲剧越来越大。是啊。然后老太太不是去世了吗？李家办丧事的时候又走了一步棋。哦，又有什么动作？他们请了曹家的郑二奶奶来帮忙管事儿，就是我们前面提到的鼎大奶奶遗书的那个收信人，也是后来曹雪芹的二嫂。请她来，这又是为什么？你想啊，一方面这位郑二奶奶确实能干，能镇住场面；另一方面呢，恐怕也是想借这个机会跟曹家把关系再拉近一点。有道理，加强联系。这就连到资料里更深一层的东西了，就是家族的长远打算，联姻。联姻跟谁？李家想把家里的一个孤女叫阿君嫁给曹家的继承人。曹家继承人，那就是当时还叫秦观的曹雪芹啊。他们想让曹雪芹娶李家的女儿。对，而且啊，为了让这门亲事看着更美满，就是所谓的天作之合，他们还私下里琢磨着要改阿君的生辰八字。改生辰八字，这也能改？是啊，就是把可能不太吉利的命格说成是帮夫望子的那种上等好命。你看，为了巩固两家的联盟，什么都能造出来。哎呦，然后呢，这个去撮合、去说媒拉线的任务就交给了这位郑二奶奶。所以你看，这一环扣一环的，从鼎大奶奶的死到老太太的死，再到这个处心积虑的联姻计划，没错，表面上是家族的不幸和悲剧，但实际上呢，全是权力、声誉和生存策略在那儿运作，冷冰冰的。确实是这样。发生在李家的这些事儿，不光影响了他们自己家族的命运，也和陶家这个后来诞生了《红楼梦》的家族紧密地联系在了一起。所以啊，这留给你一个问题去琢磨了。如果一个人，特别是像小时候的曹雪芹那样，心思比较敏感，长期生活在一个充满秘密、压抑，甚至是算计的环境里，你想想，这会对他的内心世界留下什么样的印记呢？是啊，这些大家族看着光鲜亮丽，但底下这暗流还藏着多少没说出来的故事呢？2. 风暴下的江南望族。卷2详细记述了围绕李家与曹家的一系列事件。第一回主要讲述了李旭面临的财政困境，他因拖欠人参款和多年的亏空而备受压力，并寄希望于皇十四子荀郡王的恩宠来化解危机。李绅作为荀郡王的幕僚回到苏州，带来了王爷采购军服的差事，这笔生意成为李旭解决燃眉之急的关键，引发了李旭、李绅与孙文成之间关于承办权的周旋。第二回则着重于李鼎在太湖之行中的个人发展，他借着为父亲催办军需的名义，与朱安的天伦师太展开了一段暧昧情愫，并在天伦的规劝下开始思考家族的未来与自身的抱负。同时，通过佛林的来访，引出了巴阿哥私购画作、戏班及护院等不便公开的事务，以及妙红的身世与赎身问题。第三回深入探讨了李鼎如何运用计谋，在花面湖的协助下处理佛林交代的各项复杂事宜，包括为巴阿哥寻找侍婢和舞狮，以及筹划妙红的赎身。这部分展现了李家在复杂的人际网络和官场潜规则中周旋的能力，也揭示了当时社会中青楼女子生活的无奈与挣扎。总体而言，
这些章节描绘了清朝康熙末年官宦家族在政治变动和家族衰落背景下的生存状态，以及其中人物的个人情感与命运纠葛。卷2通过描绘李旭、李鼎叔侄二人在康熙末年复杂政治经济背景下的经历，展现了清朝盛世下世家大族的衰落与挣扎。文章细致刻画了李旭为家族财务危机奔走，以及李鼎作为纨绔子弟如何在家族利益与个人情欲之间摇摆。其中围绕军服采购、赎买艺妓庙红等事件，揭示了官场规矩、人际关系网，以及彼时江南社会风情与世态人情。同时，文中穿插了对储位之争的议论和对艺术、情感的探讨，使得文本内容丰富，既有宏大的时代背景，又有细腻的人物情感，共同勾勒出一幅清代社会图景。下面我们来看关于卷2的解读。你好，今天我们来看一份挺有意思的资料，讲的是清朝康熙末年一个大家族，怎么说呢？就是在政治风暴里头怎么挣扎求生的事儿。对，时间点特别关键，就是1722年底，康熙爷突然走了。这个继位的不是大家想的那个14阿哥，反而是之前不太显眼的雍亲王。这个对资料里说的李家，还有跟他们关系特别近的那个曹家来说，简直就是晴天霹雳。可不是吗？他们的身家性命啊，未来的前途啊，可以说之前全都压在14阿哥身上了。这下好了，新来的雍正皇帝是出了名的铁腕，而且特别严。对。而这个李家的当家人李旭呢，他不只是站错了队，关键是他自己还背着一大笔亏空呢。没错没错，资料里写的挺吓人的，说李旭听到雍正登基的消息，当场就急火攻心，一口血就喷了出来。哇，你想想这打击得多大。而且这不仅仅是政治上的事儿，我们看资料，他家为了填那个窟窿，之前就已经焦头烂额了。是的，欠朝廷32万多两银子，还有18000两的人参款也没着落，甚至还掺和了帮京城来的那个佛老寺处理妙红姑娘的事儿。对，那件事儿也没办好。是啊，结果名声搞坏了，事儿也没办成。李旭早就病倒了，现在这靠山一倒，新皇上来，旧账新账一起算，这局面真的太难了。这个其实就反映了当时那个官场生态的一个残酷现实吧。就是个人命运、家族的荣辱，完全就看皇帝高不高兴。这权力一换手，可能就从天上掉到地下了。对，特别是李旭，他还跟雍正的死对头那个八爷关系很近。现在雍正上来了，他以前那个亏空的问题就成了个定时炸弹，随时可能爆。一旦被翻出来，那可不是丢官那么简单了。所以他们得赶紧想办法。资料里就记了他们2个，可以说是孤注一掷的计划。对，第一个是派家里的一个幕僚叫沈仪氏，带上重金去安徽安庆，目标是谁呢？年希尧。年希尧，他是当时那个大红人年羹尧的哥哥。没错，年羹尧可是雍正的心腹，他们计划送1000两金叶子，但是你看资料，最后说只凑到了500两。500两金叶子，这说明什么？是太穷了还是？我觉得可能2方面都有。500两金叶子在当时绝对是一大笔钱了。是。但连计划的一半都凑不出来，说明李家当时确实是山穷水尽了。也可能说明那个时候权力交接乱糟糟的，人心惶惶，可能连筹钱变卖家产都特别困难。这500两真是他们能抓住的最后一根稻草之一了。是啊，第2个计划就更私人化，也更复杂了。对，李旭派他儿子李鼎去南京，找亲戚曹家帮忙，而且点明了要说服曹家真正管事的那个郑二奶奶。这个就有意思了。资料里说这个李鼎跟郑二奶奶的关系有点微妙，好像有点那个说不清道不明的情分。现在李鼎的任务就是要利用这份可能存在的感情，去借一大笔钱，5万两银子。5万两，这真是把人往绝路上逼呀！可不是吗？你想家族都要垮了，
然后让你去跟你可能有过一段过去的女性开口借这么一大笔天文数字，这哪是借钱呢？这简直是把自己的脸面感情都赌上去了。资料写得挺含蓄，但你能想象李定心里多挣扎，压力多大？这5万两对李家是救命钱，那对曹家呢，又意味着什么？李鼎到了南京曹府，资料里写气氛明显不对劲儿了。就算是挂着康师爷御笔牌匾的那个宣瑞堂，都透着一股压抑。他见到了他表哥曹府，确认了雍正登基的消息，也把李家的难处和求援计划给摊开了。然后呢，关键的来了。对，接下来，李鼎就要去见曹家的2个核心人物了，名义上的大家长曹太夫人，还有真正说了算的那个郑二奶奶。然后资料就停在这儿了。对，就停在这儿，给我们留了个大悬念。你想想，一边是家族马上就要翻船了，一边是可能很复杂的个人感情纠葛，李鼎这口怎么开？这二奶奶又会怎么选？是先顾着家族利益，还是会被这个旧情所影响？这背后的考量肯定非常复杂。所以你看，我们从这份资料里大概能理出这么一条线：一个跟皇权绑得特别紧的家族，在权力更迭的这个大浪里面，怎么从震惊、害怕到最后这种病急乱投医式的自救，那一笔不知道能不能借到的钱，和那场不知道能不能成功的贿赂上了。这就不光是历史事件了，更是对人性的一个特别深刻的展现。你看资料里的细节，李许吐血，李鼎去南京路上那个心情，还有凑金叶子那个窘迫，对，都挺真实的，特别真实的刻画的人在绝境里的状态，亲情、利益、过去的感情全都搅在一起，逼着人做出平时根本想不到的选择。那么最后留给你思考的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你是那位郑二奶奶，你手里攥着曹家的钱袋子，面对着来求你救命，又跟你过去可能有点故事的李鼎，你会怎么办？是冒着引火烧身的风险拿出这笔巨款去救姻亲，还是说为了自保优先考虑自己家的安全？这里面的权衡和纠结啊，恐怕比我们看到的这些文字记载要惊心动魄得多。3. 红楼情事，郑二奶奶秘辛。卷3通过其引人入胜的开篇情节，展现了曹府内部错综复杂的人际关系与权力斗争。故事围绕着秦观、他的贴身丫鬟春雨，以及曹府的几位主子马夫人、郑二奶奶、曹老太太和曹府长开。小说的主要冲突点集中在一本春宫册子的丢失，牵扯出秦观的早熟及其与春雨之间暧昧不明的关系，不仅揭示了家族对子嗣教育和继承的深切焦虑，尤其是在曹府面临外部政治压力和家族财务困境之时，同时还描绘了丫鬟春雨的聪慧与深谋远虑。她不仅巧妙应对复杂局面，甚至以自身作为筹码来约束秦观，以期稳固其在曹家的地位。此外，文本也穿插了关于曹府财政危机、宫廷政治变动以及下人之间争宠和传言的细节，共同构建了一个封建大家族在特定历史背景下的生活图景。下面我们来看关于卷3的解读。欢迎收听，今天咱们来聊聊啊，这份关于曹雪芹家族的传记材料特别有意思。里面提到了不少他小时候就是叫钱官那会儿的一些不太为人知的事儿。对对，一个大家族里面感觉总是藏着不少秘密，咱们今天就来深挖一下。没错，这份材料啊，确实是揭开了一个看似平静水面下的波澜。它这个故事的开头啊，就是一件小事引起的。哦，什么事儿？就是这个郑二奶奶，她发现自己的箱子里头少了一本密系图册。密系图册，这个在当时丢了可不是小事吧？是啊，这东西不光是内容私密，当时还迷信说它能辟邪镇宅，所以丢了确实挺严重的。那这就有点意思了，谁拿了呢？这个怀疑啊，很快就落到了当时才12岁的秦观身上。12岁？他人小，但是呢早熟，精力又特别旺盛，加上老太太特别宠他，
家族期望又高，所以啊，这个管教就成了个大难题。确实难办。为了看着的点儿，这个马夫人还有郑二奶奶就专门派了一个比她大5岁的丫头叫春雨去照料她。让一个大丫头去管一个半大烧子，这里面，是不是有点别的意思？你这个问题问到点子上了。后来啊，这个春雨还真就发现图册就是秦观拿的，而且还在偷偷模仿。啊，模仿？对，更让人想不到的是，秦观居然跟春雨提出来要跟他赵芳儿吃炒肉。等等，赵芳儿吃炒肉，就是那个意思吧？发生关系？对，就是那个意思。一个12岁的孩子跟一个17岁的丫头提这个，那春雨她什么反应？这个春雨啊，当时内心肯定是非常挣扎的，但最后她居然答应了。答应了？为什么？一个17岁的姑娘，她怎么会？她的想法，按材料里说挺复杂的。她觉得啊，硬拦着可能更糟，赌不如输。赌不如输？对，她怕秦观在外面乱来，万一染上什么不好的病，比如当事人很怕的那个童子痨。哦，好像是听说过一种消耗病。是的，所以她想，用自己的身体居住她的心，同时呢，也让她保证不能再去招惹别的丫头了，就是改掉那个吃人嘴上胭脂的毛病。就是别对其他丫头动手动脚的。对，她觉得这么做反而是尽了她的责任，是对托付她的马夫人和郑二奶奶有个交代。哇，这心思可真是深呐！那主子们呢？马夫人他们知道这事儿吗？马夫人后来知道了，她的反应啊特别耐人寻味。怎么说？她一方面肯定是担心的，但另一方面呢，好像又有点默许的意思。默许？是，她可能觉得春雨这么做虽然冒险，但歪打正着，帮她解决了她一直头疼的问题，就是在老太太的保护下，怎么管住这个日益长大的秦观。所以他还支持了。他甚至给了春雨一枚挺贵重的祖母绿戒指，这几乎就是在暗示了你将来可能就是秦二姨娘了。天哪！你看，这背后反映的其实就是那种大家族里对继承人的教育管理，还有内部权力平衡的那种深深的焦虑感。用这种方式来管束，总觉得悬得很。这种秘密关系，还有这种微妙的平衡，肯定容易出事儿吧？你说的太对了，这个平衡啊非常脆弱。没过多久，果然就出事儿了。又出什么事儿了？另外一个丫头叫楚真，可能是嫉妒春雨，也可能就是不小心，正好被马夫人撞见，好像是在挑逗秦观啊，这下麻烦了。马夫人当场就翻脸了，骂得很难听，还要立刻把楚真撵出去。结果这个楚真性子也烈，受不了这侮辱，一转身就去投井了。投井自尽了。哎呀，一条人命啊！在这种大家族里，丫头的命恐怕掀不起太大风浪。表面上可能过去就过去了，但这事儿让府里的气氛更紧张了，而且有人还想利用这件事儿。利用谁？另一位季姨娘，不知道她安的什么心，跑去跟秦观的四叔，就是曹府去告密。告密？告什么？她歪曲事实啊，添油加醋，暗示说是秦观想强迫楚真，没得逞，楚真羞愤之下才自杀了。这不是完全颠倒黑白吗？曹府本来就对秦观不满了，对，曹府本来就为秦观的学业不成器，还有家族的前途发愁。之前楚真的死还惊动了官府，那个上元县的张知县还来问过话，他压力本来就很大。这下等于点了火药桶了。没错，曹府一听这谗言，火冒三丈啊，觉得秦观这简直是品行败坏，家门不幸，就把秦观叫过去，二话不说，拿起戒尺就狠狠地打。打得很重吗？非常重，甚至把他写字画画的那只右手都给打伤了。哎呀，这下可真是捅了麻蜂窝了，老太太的命根子啊！可不是嘛，老太太知道以后，那真是暴怒啊！她觉得曹府这是存心的，就是要毁了秦观。然后呢，老太太怎么做的？气得当场就要带着秦观和他母亲回齐。回齐就是要脱离曹家。对，这在当时是极其严重的事情。这一下子就把整个家族内部的矛盾猜忌
权力斗争全都给掀到桌面上来，一场巨大的家庭风暴啊！那最后怎么收场的？最后是曹府没办法，只能当众给老太太下跪请罪，还发誓保证再也不打清官了，才勉强把这事儿给压下去。你看，从一开始丢了一本图册，这么一件看似不大不小的事儿，竟然像推倒了多米诺骨牌一样，是的，牵扯出这么多深宅大院里的秘密、欲望、权力倾家，甚至还有人命，这到底说明了什么呢？这恰恰就揭示了那种大家族内部，它那个结构看就好像很稳固、规矩森严，但实际上，是极其复杂的，甚至可以说是脆弱的。复杂又脆弱。对，长辈的期望、规矩的束缚，底下人之间的那种依附、竞争、争斗，还有各种隐藏的情感和利益交割，全都搅在一起，一件小事儿就可能引爆一个大雷。而年少的秦观就在这一切的中心。是的，他就这样过早的被卷进了这个非常复杂，甚至可以说有点残酷的成人世界的漩涡里。唉，今天书里的这些曹家的往事，真是让人听了心里挺不是滋味的，感慨万千。是啊，那么最后留给咱们听众朋友一个思考吧。你想想，一个人在这样充满秘密、压抑、人际关系如此复杂，甚至亲眼目睹了权力倾家和身边人悲剧的环境里长大，这一切对于日后写出《红楼梦》这样一部深刻描绘世态人情、家族兴衰的巨著的曹雪芹来说，究竟会留下怎样刻骨铭心的印记呢？这其中的关联，也许比我们想象的还要深得多。4. 江南风波卷4追溯了李绅及其家人，尤其是他妻子魏大子从宁古塔流放地搬迁到吉林省城的经历。李绅从曹府那里收到家书后，得知姑父李旭被判流放，曹家老太太去世，并请求他入京协助处理家族事务。文本还详细描述了李绅与显赫人物隆科多和关宝的互动，这些互动揭示了宫廷政治的复杂性和权力斗争。此外，叙述深入探讨了查嗣庭案的牵连，这不仅影响了查家，也影响了李氏家族，最终促成了李查两家的联姻，在患难中形成新的亲属关系。同时，李绅与查家人的相遇和互动，尤其是与查家大小姐会之间的情感萌芽，为沉重的政治背景增添了一丝温情，并展现了患难之中人性的光辉与应对命运的智慧。下面我们来看关于卷4的解读。大家好，今天咱们来聊一份挺特别的材料啊，讲的是一场发生在极北之地宁古塔的秘密会面。你想想那个地方冰天雪地，据说夏天都可能下霜。主角李绅呢，已经在那里待了快3年了。环境非常恶劣。是啊，就在这种绝境里，突然来了个意想不到的访客，隆可多。哦，隆可多，那个曾经权势熏天的童舅舅。对，就是他。不过那时候他已经失势，成了阶下囚了。你想想，这两个人，一个流放犯，一个落魄权贵，在宁古塔碰面，这气氛得多微妙。确实，这会面本身就充满了戏剧性，这背后肯定牵扯着复杂的政治风波和个人恩怨。没错，所以我们今天就想深入聊聊，看看这次会面，到底揭示了些什么。好，这次会面可以说提供了一个难得的窗口，让我们能窥见那个时代，就是康雍之交高层权力斗争的残酷，还有个人在历史大潮里的那种无力感。那我们就先说说隆可多，他为什么大老远跑去宁古塔见一个可以说是没什么价值的流放犯李绅呢？材料里说他们以前有过交集，主要是因为当年皇子争位的时候，他们俩都和14阿哥，就是后来的荀郡王有点关系。哦，原来是旧事。对，但关系可能也挺复杂的。不过隆可多这次去，状态已经完全不行了，形容枯槁，完全没了当年的气焰。所以他去干嘛呢？炫耀过去的风光？不像啊。不像，更像是一种，怎么说呢？一种忏悔。忏悔？他跟李绅吐露了很多内心的痛苦，特别是对14阿哥有很深的愧疚感。
他觉得十四阿哥后来失势，自己责任不小，他觉得是自己害了十四阿哥。有这个意思。他言语间非常绝望，感觉自己这次被召回京城啊，恐怕是凶多吉少。听起来他好像预感到自己的结局了，但这里面他提到的一个东西更吓人吧？对，就是那个玉蝶。黄氏家谱，这东西可不是一般人能碰的。没错，隆可多自己承认，他私下找了辅国公阿布兰，弄到了一份玉蝶的底本。他要这个干嘛？胆子也太大了。他说是为了给后世留下一些真相的线索，这个真相很可能就直指当时最敏感的皇位继承问题。你想啊，玉蝶上记着皇子们的名字，改名这些细节，在那个节骨眼上，这不就是找死吗？对，风险极大。他这行为，你说他是深谋远虑，还是绝望之下的一种反扑？我觉得后者可能性更大。像是要鱼死网破。有点这个味道。他甚至还暗示，好像已经把副本托付出去了，这等于是给自己又加了一层危险。简直是在玩火。除了这个玉蝶，他也提到了查四庭案，是吧？提到了查四庭案，典型的文字狱。就因为日记里的一些话，还有出的考题那个为民所指，被曲解成要砍雍正的头。这案子当时闹得挺大的。对，隆科多觉得这事跟自己也脱不了干系。因为查四庭是他推荐的。是的，是他推荐进内廷行走的。他可能原本希望查四庭能当个眼线之类的角色，替他盯着皇帝。有可能。但查四庭好像没干这事儿，反而引起了皇帝的猜忌，觉得查四庭是隆科多安插的做探儿。这下误会大了，皇帝本来就多疑，所以隆科多觉得查四庭的下场基本就是给他自己的命运敲响了警钟，皇帝对他的信任彻底崩了。这其中的猜忌链条，想想都让人害怕。这就是那个时代权力斗争的残酷之处啊。最后会面要结束了，气氛肯定特别沉重。隆科多还留了东西给李婶。对，留了一个刻着俄文的金表，还要一枚玉扳指，说是留个遗念。遗念，这话听着就不吉利。是啊，这礼物也让李绅夫妇非常不安。那个金表据说是当年沙皇送的御史职务，很敏感。这礼物太烫手了。可不是嘛，收下怕将来惹祸上身，不收又怕得罪眼前这个虽然落魄但毕竟余威还在的隆科多。真是两难，那份安不甘隔着史料都能感觉到。对，一件礼物随时可能变成催命符。好了，我们今天差不多就聊到这儿。宁古塔这次短暂的会面真的是一个缩影。不仅看到了隆科多个人的悲剧，那种从顶峰跌落的悔恨，也窥见了康雍之交那段历史的风起云涌，权力更迭、忠诚、背叛、文字狱的恐怖，还有个人命运在政治漩涡里的那种无力感，真是体现得淋漓尽致。是的，这等材料的价值就在于它让我们看到了正史大框架之外的一些侧面和细节，那些个人的情感、秘密的约定、临终的忏悔。对，这些东西官方记录往往不会详述，他们最后去了哪里？是彻底消失了，还是以某种隐秘的方式影响了后人对那段历史的看法和书写？这是个好问题。也许理解这些看似微小的片段，才是我们真正搓摸到历史温度、感受到个体经历的关键吧。这个问题也留给大家去思考。5. 福朋与方官城。卷5主要围绕清朝初期曹雪芹家族及其相关人物的经历展开。第一回详细描述了平郡王福朋如何秘密指示曹府篡改玉牒，以改变弘历其后来的乾隆皇帝生母的身份。同时，文本也展现了平郡王与被革职的老平郡王讷尔苏之间因家务和经济问题产生的摩擦与利益纠葛。讷尔苏试图通过随赫德利用长子的权势，但这些小动作被赵森揭露并巧妙利用。第二回则着重于曹雪芹与方官城的相识，方官城向曹雪芹讲述了自己帮助胡掌柜的故事，并间接流露出他对胡家女儿阿莲的复杂情感，同时穿插了曹雪芹初入社会的见闻与思考。整篇文字以生动的细节描绘
展现了当时社会各阶层人物的生存智慧、道德选择和命运沉浮。此外，文本还提及了方关城被平郡王引荐入军机处，并准备面见宝亲王弘历的经过，这预示着他将在朝廷中扮演更重要的角色，并为继承兵的冤案发声。下面我们来看关于卷5的解读。你好，今天我们来深入聊聊几段挺有意思的文字记录，是关于清朝雍正年间的事儿。你好。里面提到一件挺惊人的事儿，就是皇室家谱玉牒居然被人给秘密修改了。对，这几份材料确实描绘了一次可以说相当大胆的幕后操作。主角有当时的平郡王福鹏，还有曹雪芹家族的那个曹府。没错，玉牒这东西记录的是皇族血脉，非常神圣，所以感动他，这背后肯定不简单。是啊，听着就悬。那这事儿是怎么开始的？故事的起点是平郡王福鹏的一次秘密召见。他那会儿，刚被任命为玉牒馆的总裁。玉牒馆总裁就是修家谱的总负责人。对，权力很大，但也是个烫手山芋。你想想，皇家的事儿多敏感。他刚上任就找曹府，不是为了请教修谱技术吧？哈哈，当然不是。材料里说，福鹏非常直接，开门山说需要曹府帮一个大忙。大忙多大？这个忙直接关系到当时的皇四子弘历，也就是后来的乾隆皇帝。跟乾隆有关？对，关系到他官方记录里他生母到底是谁。哇，这风险也太高了吧！修改未来皇帝的出生记录？可不是嘛，这事儿要是败露，那可是掉脑袋的罪。那曹府他怎么做的？材料描述，第二天这个曹府还乔装打扮了一下。还要乔装？这么隐秘？是啊，然后被福鹏用一种不太合规矩的方式夹带进了宗人府。夹带？听着跟特工接头似的。宗人府就是管皇亲国戚事务的地方吧？对，核心机构。他们去的地方更隐秘，是宗人府右宗正签押房的套间里。够深的。他在里面具体干什么？任务很明确，找到2册关键的玉牒。哪2册？一册是康熙56年修的，另一册是雍正元年修的。然后要把里面关于弘历生母的那一页整个换掉。换掉？不是涂改，是直接换页。对，物理替换，这难度就高了。那原来写的是什么，又要改成什么呢？原来的记载说法不一，但都不算显赫。有说是应妾李氏，是个内务府包衣护军的女儿。出身不高。还有一种说法是热河行宫女子，更模糊了。那要改成熹妃钮祜禄陆氏，四品典仪灵柱之女。这位后来就是乾隆的生母，重庆皇太后。哦，一下就提上去了。这得用专门的纸，还得模仿笔迹墨色吧？对，材料里提到了要用预备好的空白玉牒纸，模仿字体和墨色重写。这绝对是个技术活儿，还得心细如发，不能留下破绽。太难了。不过光改玉牒本身是不是还不够？肯定有备份或者原始记录吧？问到点子上了，这正是福鹏计划里，更厉害或者说更阴险的地方。哦，怎么说？他把宗人府的另外一个官员叫周濂的也给算计进去了。周濂是辅丞。怎么算计的？福鹏先让曹府悄悄把玉牒改好，然后他故意制造一个机会，让周濂在核对工作的时候发现问题。发现什么问题？就发现，这个玉牒上的记录和原始的底册档案对不上了啊！让周濂自己发现，这下周濂可吓坏了吧？那肯定。你想，玉牒是最高记录，底册是原始依据，两者不符，而且玉牒还被动过手脚，这可是天大的事儿。保管不力，周濂作为负责人之一，死罪呀。傅鹏这时候就该出场了吧？对，他先假装也很惊讶，哎呀，怎么回事？然后话锋一转，就暗示周濂，这事儿发生在你任上，你也跑不了。嚯，这是要把周濂彻底捆上船啊！正是，你看他这手腕，一边是威逼，告诉你咱俩现在是一根绳上的麻子，另一边呢又开始利诱和引导。怎么引导？他不明说让周濂改底册，而是引导周濂自己往那个方向想。大概意思就是，
你看，玉蝶已经是这样了，木已成舟，咱们总得想个办法补救吧。让周濂自己提出改底册迁就玉蝶。哎，对，让周濂觉得这是唯一的出路，而且是他自己想到的。这样一来，周濂就得亲自手上去改底册，销毁原始证据。这下周濂手上也沾了真凭实据了。没错，福鹏手上就有了周濂的把柄。为了让周濂彻底死心塌地，福鹏还给了个甜头，许诺将来保举他一个盐运使的肥缺。哇，威逼利诱，心理拿捏，全套服务啊！周濂估计从惊恐变成有点盼头了。可不是嘛，一下子从可能掉脑袋变成了未来可能有大好前程，这心理落差足以让他彻底倒向福鹏了。这一整套操作真是滴水不漏，也让人看到当时高层政治斗争的复杂和残酷。是的，福鹏刚当上玉蝶馆总裁，就敢接手并策划执行这种事，说明什么？说明他深得皇帝信任，而且胆子极大，手腕也够硬。对，第一，雍正皇帝必然是默许甚至是指示了这件事才会交给他办。第二，福鹏本人的能力和胆识也切实过人，成功办成这件大不敬的事儿，他在皇帝心中的分量肯定又重了不少。这很可能就是他后来能够进入权力核心，比如军机处的重要资本。这件事也从侧面反映出，当时围绕皇子身份、皇位继承这些事儿，内部的水有多深？非常深，连玉蝶这种级别的官方记录都可以根据政治需要被技术处理。这就引出一个问题了。当最高层的历史记录都可能被修改时，我们后人看到的所谓正史该怎么看？这确实是一个值得深思的问题。它提醒我们，历史记录本身有时可能就是权力博弈的结果。相比于记录本身写了什么，这种记录产生的过程，它背后的权力运作方式，信息如何被筛选、被控制，甚至被篡改，可能更值得我们去探究。没错。历史的复杂性往往就藏在那些看似不起眼的细节和那些没有被明说的操作里。对，所以读史的时候多问几个为什么，想想字里间没写出来的东西，可能更有意思。6. 冯大瑞的江湖风波。卷6主要围绕着冯大瑞的个人困境展开。他因牵涉到一项谋反指控而面临被直隶总督衙门逮捕的危险。文本详述了多个人物，如客店掌柜老何、王达臣和强永年，如何或善意或出于自身考量地帮助他应对危机。故事情节通过对话和心理描写，展现了冯大瑞如何在江湖道义、家族责任和个人安危之间挣扎，以及他与曹家等人的复杂关系。最终，强永年巧妙地斡旋于官府与曹帮之间，为冯大瑞和众嗣谋求脱身之计，揭示了曹帮内部的权力运作和人情世故，同时也反映出在那个时代个人命运与社会背景的紧密关联。下面，请看有关卷6的解读。你好，今天我们来深入聊聊一份挺有意思的材料。它是关于曹雪芹传记的节选，但焦点人物呢，却是一个叫冯大瑞的镖客。没错。你可以想象一下啊，你就是这么一个走江湖的练家子，身手不错，突然有一天发现，官府盯上你了，还说你可能跟谋反大案有关系。而且这背后啊牵扯的东西可多了，什么秘密帮会，就是那个曹帮的内部斗争，还有朋友之间的义气，个人的生死抉择，甚至还有些你想不到的人物也掺和进来了。是啊，所以今天我们就来捋一捋这个冯大瑞的是怎么一步步掉进这个坑里的，各方面的人他们是怎么掰手腕的，还有他最后的结局是怎么定的。这不光是一个人的故事，它其实也反映了那个时代背景下的忠诚、背叛，还有权力和江湖规矩这些东西。好，那咱们从头说起。故事一开始就挺紧张的，两个官差，外号叫魏疙瘩和一声雷，找到了冯大瑞住的那个客栈。对，他们找到掌柜老何，直接就透了个信儿，说直隶总督衙门要抓冯大瑞。这个老何啊，我看是相当机灵，他马上就掏了20两银子，把这个准信儿给买下来了。
然后赶紧想办法通知冯大瑞。冯大瑞当时刚从昌平回来，办了点曹帮的私密事儿。他一听这消息也纳闷儿，说这个总督衙门那可是个大衙门呐，怎么动作这么快？他前脚刚回来，后脚人家就知道了。对，这时间点太巧了。这就是第一个疑点嘛。大行县的差役跑来跨区域办直隶总督衙门的案子，而且消息怎么来得这么快？冯大瑞自己心里也犯嘀咕。这就暗示啊，这个信息传递背后恐怕有文章，可能有人告密。没错，那个老何的作风也挺有意思。是啊，既有生意人的精明，也算守了点江湖道义，花钱买消息，然后帮着客人躲事儿，这本身就是一种生存智慧，是吧？对，冯大瑞知道这事不小，赶紧去找他的结拜兄弟王大臣，还有他的老板就是仲嗣去商量。然后仲嗣那边呢，确认了这个消息是真的，而且直接点破了，说是直隶总督李卫要抓他，罪名就是谋反。最让人吃惊的是什么呢？仲嗣说，这告密的人就是冯大瑞他们曹帮内部的一个叫强永年的。这就炸了锅了，等于说被自己人给卖了。这故事嘛，这一下就把曹帮内部的矛盾给挑明了。冯大瑞他们呀，算是想给以前的老领导，就是翁钱二祖报仇的那一派，头是黄相。但这个强永年呢，他跳出来说，我不是叛徒，我是奉现在的大总管三老太爷潘清的命令。他说黄相他们要干傻事，可能会连累整个曹帮，所以他才去告密的，是为了保全大家。这就有意思了。这就变成一个选择了，强永年到底是叛徒呢，还是说他真的是为了所谓的集体利益顾全大局？对，这个界限在哪儿，很难说清楚。为了上头的命令或者所谓的大局，就能背叛自己的兄弟吗？这在江湖上，在道义上，都是个难题。是，而且这事儿还没理清呢，麻烦又来了。因为冯大瑞听了老何的话，先躲起来了嘛，官府抓不到他，就把仲嗣给抓走了。这下冯大瑞就坐不住了，他觉得是自己连累了朋友。江湖人讲究一人做事一人当，这义气一上头啊，他就决定不躲了。他要去保定府，就是直隶总督衙门所在地去自首。他觉得这么做，一来能把仲嗣救出来，二来呢，可能也正好符合强永年说的那个三老太爷潘清的意思，就是主动去把事儿揽下来。后来那个强永年父子还真就活动了一下，让仲嗣被比较体面的放出来了。所以冯大瑞这个决定充满了那种江湖义气的色彩。但反过来想想，是不是也有点一厢情愿？怎么说？他相信道义能解决问题，但他可能没完全意识到自己已经陷进了一个多大的政治漩涡里头。他这一去自首，等于把自己的命彻底交到官府和曹帮高层手里了。这到底是道义的体现，还是说不知觉地走进了别人设计好的局里？他这一去啊，关心他的朋友们可都急坏了。材料里也写了，像曹学勤，他也想办法想通过官场的关系找那个马空北，甚至想动用平郡王的关系去救人。但是呢，这个案子太大了，毕竟是谋反，而且可能还牵扯到平郡王他们那个势力范围，所以这些路子都没走通。最后所有的希望好像都落在了曹帮那位神秘的大总管三老太爷潘清身上。对，这就引出了后面更复杂的操作了。潘清怎么救人呢？他找了一个能量非常大的人物，就是跟当时皇帝关系特别近的一个和尚，文觉国师。一个和尚？你别小看权力运作啊，它不光是明面上的官僚系统，这种靠私人关系、宗教影响力建立起来的非正式网络，有时候在关键时刻作用特别大。那潘清是怎么说服这个国师帮忙的呢？潘清也是个狠角色，他为了让文觉国师答应帮忙，甚至还使了点手段，比如暗示手下把给国师送斋饭的船给凿沉了，制造点麻烦吧，施加压力吧。嚯，这大佬之间过招真是步步惊心呐！可不是嘛？这说明即便是帮派头子和方外高人之间，也充满了现实的交易和博弈。最后文觉国师还是答应了，去跟皇帝密奏，请求宽恕冯大瑞他们。那结果呢？皇帝同意了吗？皇帝最后是同意了，算是从轻发落，冯大瑞他们免了死罪，但是谋反这个罪名太重，不能不罚。
所以就换了个说法。对，换了个名目，说是误信邪教，判了个流放，发配到燕瘴地方。燕瘴地方那是什么地儿？就是那种环境极其恶劣，去了基本上九死一生的地方。所以说，命是保住了，但这跟死了也差不多了。对他个人来说，未来一片渺茫。哎，真是让人唏嘘。那跟他定了亲儿的那个姑娘秀春呢？他知道了这些，又该怎么办？是啊，对秀春来说，也是一个极其艰难的情感和道义上的抉择。这个结局，它不是一个简单的好人有好报，坏人遭恶报。更像是一个妥协。对，是一个多方力量博弈之后达成了一个妥协结果。你看，谋反能变成误信邪教，这本身就说明权力可以怎么去重新定义现实。冯大瑞的命算是捡回来了，但代价是什么呢？是远离家乡，前途未卜。整个故事看下来，真是让人感慨。个人在那种大的时代背景和复杂的权力斗争里头，命运确实太不由自主了。的确如此。冯大瑞的故事到这儿暂时算告一段落，但留给我们的思考其实很多。那么我们不妨问问自己，也问问正在听的你，如果你是冯大瑞，面对情义、帮规、官府的压力，还有求生的本能，这么多东西搅在一起，你会怎么选？是啊，在那种信息真假难辨，每个人好像都有自己小算盘的环境里，到底有没有所谓的正确选择呢？对，冯大瑞的这段经历，也许能让你从一个特别的角度去重新看看历史，看看人性里头那些反复出现、让人头疼的困境。曹雪芹大传卷7，本卷主要围绕雍正皇帝驾崩后，新皇帝也及后来的乾隆皇帝即位过程中遇到的挑战及其如何应对展开。文章详细描绘了权力交接的复杂性与明争暗斗，特别是围绕弘历、四阿哥、弘昼五阿哥和弘熹李亲王三兄弟的皇位继承权之争。其中，鄂尔泰和张廷玉作为辅政大臣，在稳定局势、确保新皇帝顺利即位方面扮演了关键角色。文本不仅展现了雍正皇帝死因的扑朔迷离、马上风，也揭示了其生前因心理症结，梦见废太子胤禛所命而做出的种种举措，以及这些举措对继承格局的影响。新皇帝即位后，采取了一系列措施来巩固权力，包括安抚兄弟、惩治扰乱朝纲的道士和尚，以及修正先帝的过失。特别是关于大义觉迷录和对待胤禛14爷的政策，旨在平息天下非议，塑造一个正统而贤明的形象。整个过程充满了政治手腕、权衡利弊和心理博弈，深刻反映了清代皇室权力斗争的残酷与微妙。下面请看有关卷7的解读。欢迎收听。今天咱们聊的这个材料啊，是来自一本传记小说《曹雪芹大传》。我们主要聚焦书里头写的一段特别紧张的历史时刻。对，就是雍正皇帝突然去世。没错。然后乾隆那时候还是宝亲王弘历嘛，他怎么在那个权力真空里头，可以说是惊险的继位。这个过程确实是充满了变数。所以咱们今天呢，就想跟你一起梳理一下，看看这场宫廷风暴里头有哪些关键的转折，哪些核心人物，还有哪些幕后的较量。感受一下那个戏剧张力。故事开头就挺悬的，皇帝突然就中风了，书里甚至还暗示了点别的。对，然后一场抢夺皇位的暗战，一下就开始了。好，那咱们就开始吧。书里写啊，深夜重臣额尔泰被人急匆匆叫醒，说皇帝病危了。他赶到寝宫一看，雍正皇帝已经是口眼歪斜，眼看不醒了。这个变故对额尔泰来说意味着什么？这个对他来说，首先肯定是巨大的震惊和悲痛，毕竟雍正对他有知遇恩嘛。那是。但更重要的，他得立马反应过来，这个帝国稳定的担子一下子就落到肩上了。你看书里写他当时那个冷静，就是一种本能了。对。然后皇帝呢，就用最后那么一点力气，
指了指一个盒子。那个金盒子。对，总管太监苏培省赶紧递上来。额尔泰打开一看，里面是立皇四子弘历当储君的珠玉。他叩头领旨，然后雍正就升天了。但这个金盒藏玉，它就真的保全吗？这恰恰就是第一个关键问题。这个所谓的金盒藏玉啊，据说是雍正为了防止康熙朝那个夺嫡的悲剧重演才设计的。用心良苦。但是呢，这种秘密立储的方式，它本身就缺了点，怎么说呢？无可争议的公开性。你想啊，这个遗诏内容一开始就额尔泰那么几个人知道，是啊，那就给后面留下画饼了。别人凭什么信你啊？对，就是说服力不够。没错。所以你看啊，这个权力这东西，它就是这么矛盾，是吧？越想用秘密手段来保证平稳，有时候反而更容易引起猜忌和动荡。确实是这样。那拿到遗诏只是第一步，额尔泰肯定知道必须得赶紧巩固新皇帝的地位。他首先要控制哪些关键力量呢？权力交接嘛，最怕的就是两件事：兵权旁落，还有就是朝局失控。所以额尔泰当时就当机立断，他先拉拢那个讷亲，这个人手里可是攥着京城防务的关键一环。栾衣卫是吧？皇宫卫队。对，控制禁卫，还许诺他前程远大。同时呢，他又找了个由头，说要处理皇帝后事啊，稳定大局啊，需要人帮忙。理由很充分，就很巧妙地把那个重臣张廷玉，还有挺有影响力的庄亲王、果亲王，都拉进了所谓的顾命大臣这个圈子。就是辅佐新君的托孤大臣。对，先形成一个临时的权力核心再说。控制了外面的军队和朝里的大臣，那接下来就是最麻烦的内部威胁了，就是新皇帝的兄弟们，特别是那个和亲王弘昼，他可是弘历的亲弟弟。额尔泰他们是怎么搞定他的？对，弘昼啊，他们是软硬兼施，主要是攻心。怎么说？那个庄亲王先给他讲了个故事，说当年雍正拿玉印，这个象征权力嘛，还有明珠象征财富，去试探弘历和弘昼。结果呢，弘昼选了明珠。有这事儿？书里是这么写的，这就等于点醒他。你看，天命不在你这儿，而且是你自己当年选了富贵，没选权力，给他个台阶下。用过去的选择来解释现在的局面，这招挺妙的。但光讲故事肯定不够吧？那当然不够，关键还得是实实在在的好处。张亲王当场就替新君做了个可以说很惊人的决定，把雍正皇帝一辈子攒下来的所有私产全都赏给弘昼。全部？哇！对，你想啊，面对这种唾手可得的终身福分，弘昼最后也就选择了叩头认主，放弃了那些可能存在的想法。明白了，这说明在权力场里头啊，有时候精纯的利益输送比讲大道理管用多了。可不是吗？好了，弘昼这边解决了，但更大的挑战者来了，李亲王弘皙。他是谁呀？为什么说他的威胁更大？这个弘皙啊，他是个关键人物，他是康熙朝那个废太子胤禛的儿子。废太子的儿子。对，所以理论上讲，他觉得自己比雍正这一脉的弘历更有继承资格。那这身份就敏感了啊。他代表了一股潜在的不满势力，他一出来就把当年康熙废太子的旧事，还有雍正继位时候那些争议，全都给翻出来了。他怎么做的？他直接带着他的人气势汹汹地跑到隆宗门，矛头就对着额尔泰，直接硬刚啊。对，他直接就质疑额尔泰手里那份遗诏到底是不是真的，还讽刺他是口嫌天宪。口嫌天宪，这话够狠呢。意思就是，就凭你额尔泰一张嘴说了算啊，谁信？这等于是公开说额尔泰可能伪造遗诏，一下就让人想起13年前雍正继位时的那些流言蜚语。更厉害的是，他还提出说那个正大光明匾后面应该还有一份遗诏，得按那个来。哇，这完全是公开叫板了，把新君逼到墙角了。当时气氛肯定紧张到极点了吧？没错，就是剑拔弩张。有个老臣叫尹泰出来呵斥弘皙，
结果洪熙呢，干脆撕破脸儿，撂下一句狠话：闹吧，闹他个天翻地覆，嚯，然后甩袖子就走了。那感觉一场宫廷政变好像，随时都要爆发。太吓人了。是啊，虽然小说后面写了这个危机是通过吕郡王他们周旋，还有一些挺复杂的幕后交易，甚至还牵扯到弘历儿子永琏的继承权问题，才暂时给压下去了。但就这次正面冲突，已经把皇权交接那个时候的脆弱和残酷暴露得一清二楚了。一张遗诏啊，根本不是什么宝箱箱。好了，咱们这次讨论差不多到这儿。我们一起回顾了小说里这段确实是惊心动魄的权力交接。从雍正突然去世引起的一连串反应，到那个秘密遗诏带来的隐患，再到阿尔泰他们怎么合纵连横，还有跟洪昼，特别是洪熙这些对手的周旋对抗。对，权力的交接啊，从来都不是文情脉脉的，而是充满了风险和博弈。这些情节就算是小说的演绎吧，也确实折射出权力本身的逻辑，还有围绕着它的人性挣扎。是啊，什么忠诚、背叛、野心、隐忍，还有亲情和利益的较量，感觉不仅仅是几百年前的故事，更像是人性的某种循环剧本一样。最后呢，也留给你一个问题去思考一下。小说里提到啊，雍正晚年经常做噩梦，老梦见当年被他关到死的那个废太子远程来向他索命。有这个说法。那结合咱们刚才聊的，为了巩固权力经历的这一切骨肉相争，步步惊心，你觉得这会不会在暗示那些看起来好像掌握了最高权力的人，他们内心深处可能永远都背负着一种无法卸下的沉重代价和恐惧呢？曹雪芹大传卷8，本卷细致描绘了围绕曹雪芹家族及其亲友展开的一系列事件。故事的核心围绕着雍正皇帝四阿哥微服私访时，遇到一位名叫奕臣子的算命先生。奕臣子精准预言了四阿哥的帝王之命，也提及了平郡王福朋星星盛极而衰星星的命运。随后曹振介入，他不仅要化解李卫灵柩在运河上可能遭遇的劫难，还需调查怡亲王府一笔可疑巨款的去向。这两件事都牵涉到宫廷内部的复杂势力斗争。此外，曹振还接手了端惠皇太子元寝的建造任务，并被平郡王安插在恒亲王世子洪生身边充当坐探，以探查洪生与李亲王洪熙的关系。文本通过这些情节，展现了清朝宫廷政治的错综复杂和暗流涌动，以及身处其中的人物如何在权力和命运的漩涡中挣扎求生。下面请看关于本卷的解读。欢迎收听，今天我们来聊聊您提供的几份关于清朝的文字记录。里面既有市井传闻，也有不少宫廷里的密室。对，没错，这些材料拼在一起看啊，确实挺有意思的。它勾画出那么一个时代，表面上看着还行，但底下呢各种势力暗流涌动，还掺杂着一些挺神秘的预测。今天咱们就来深入看看里面最值得琢磨的故事，特别是关于一场差点就成功的权力更迭。好家伙，听着就挺悬的，而且这一切的开端好像是从一个算命先生开始的。就是这么个引子。说当时啊，未来的乾隆皇帝那会儿还是四阿哥弘历呢，穿着便服在外面走，就偶然遇到一个盲眼的算命先生，叫奕臣子。为夫私访碰上奇人了，对，然后他就去算命了，还报了八字，康熙50年8月13子时。这个八字有什么特别的吗？那个奕臣子当时怎么说？这个八字一报出来啊，奕臣子听了就说，这八字若是王侯家，是当皇上的命。直接就这么说了吗？胆子不小啊。是啊，还解读了格局，说什么四方甲庚，就是子午卯酉权，这个是非常尊贵的象征。不过呢，也点出来有遍野桃花，大概是暗示这位主儿啊，未来的感情生活会比较丰富。哈哈，这个也看出来了。更有意思的是，还顺带看了同行的那个平郡王福朋的八字，说了句土动金埋，这个听起来就有点不太吉利。哇，这么厉害！
难怪四阿哥会对他印象深刻。但是记录里说，这算命先生拿到赏钱，第二天就跑了，带着儿子一起。对，应该是怕自己泄露天机，惹祸上身吧。毕竟这种预测太精准了，也太敏感了。不过啊，比起这个算命先生的去向，接下来浮出水面的那些政治操作，那才叫一个惊心动魄。哦，怎么说？快讲讲。线索呢，是从一笔巨款开始的。怡亲王府有个贝勒叫洪昌，他偷偷的把20万两白银运到了广东去。20万两白银，我的天哪，在当时这绝对是天文数字啊！运到广东干什么用？这就是疑点所在。然后呢，广东那边没过多久，就有批货被非常小心的用镖局护送回京城，一共是20口大樟木箱子。肯定有问题。对，其中有2口箱子特别奇怪，那个锁啊非常坚固，连箱子缝都用油灰给封死了，特别严密。哎，这里面肯定有鬼。后来查了吗？到底装的什么？查了，他们想了个办法，就是说在不破坏封条的情况下，悄悄打开了看。你猜怎么着？快说快说！里面装的竟然是做明黄软教用的那些绣片儿，上面有龙纹，又是明黄色，这规制只有皇帝才能用啊！明黄软教，哇，这胆子也太大了！这是谁在搞鬼？冲着谁来的？这个矛头啊，很快就查清楚了，直接指向李亲王洪熙。洪熙，哦，他是雍正朝那个废太子胤禛的儿子。没错，他心里一直觉得自己才是合法的继承人，所以你懂的。他弄这顶轿子是计划当成寿礼献给当时的皇帝，也就是乾隆。等等，送这种违禁品当寿礼，这不是自己找不痛快吗？还是说他有别的算盘？这就是阴险的地方了。你想啊，如果皇帝收了这顶轿子，是不是就有点默认了他洪熙某种特殊地位的意思？哦，有道理。那要是不收呢？要是不收，洪熙就可以在外面散布言论了，说皇帝连个寿礼都不敢接，是不是心里有鬼啊？是不是怕了他？这样就能打击皇帝的威信，搅浑水。这完全就是一个政治上的圈套，用一件东西来赌。次子，这宫廷斗争真是步步都是坑啊！那洪熙除了这个轿子，还有别的动作吗？光靠这个恐怕不够吧？他当然还有别的动作。他还在寻求所谓天意的支持。记录里提到，他经常去一个叫安泰的宗室成员家里搞那个伏击。伏击就是请神仙写字儿那种。对对，据说啊，连曹雪芹，就是写《红楼梦》的那个曹雪芹，都被卷进去过，在旁边看着。连曹雪芹都在，那他们请来了什么神仙？说了什么？据记录说啊，请来的鸡仙自称是明朝建文帝。这位建文帝降坛之后呢，就写了一些诗句，里面还称赞洪熙是什么雄才。最关键的是，给了一句谶语，就4个字：万年以后无多日。万年通常是指皇帝啊，万寿是皇帝生日，万年以后无多日，这不就是在暗示皇帝过完生日就没多少日子了？这是在定动手的日子啊！哎，当时就是这么解读的。所以呀，整个气氛一下子就紧张到了极点。皇帝那边肯定也知道了这些风声，察觉到洪熙的图谋了，所以决定不能再等了，得摊牌了。怎么摊牌？直接派人去抓他吗？没那么直接，更像是设了一个局。皇帝授意宗室里辈分最高的康亲王巴尔突出面，在宗人府，就是管皇家族谱和内部事务的地方，召集相关的王爷贝勒们开会。洪熙啊、庄亲王啊、平郡王啊，这些关键人物都得去。名义上呢是议事，名为议事，实为鸿门宴呢。那洪熙那边呢，他就没点准备，乖乖去议事。洪熙当然不是省油的灯，他私底下也在活动，用钱收买拉拢了不得志的宗室爵罗，就是那些远支的皇亲。计划在宗人府开会那天，让这些人在外面聚集起来，捧场造声势，想从外面给里面施加压力。哦哟，里面开会谈判，外面聚众施压，这双方都在布局，看来是要在宗人府内外同时较量了。
这真是剑拔弩张啊！可不是嘛。但皇帝这边呢，还留了一步暗棋，他秘密指示平郡王福鹏，让他私下里找机会接触一下洪熙阵营里的人，就是恒亲王的儿子洪生。接触洪生要干嘛？就是第一话，很简单，就6个字：君子明哲保身。这既是最后的警告，也是一种试探吧，看洪生是什么反应。君子明哲保身，这简直就是在逼洪生站队啊！这个节点太关键了。那记录写到这里就停了？对，您提供的这些材料到这儿就戛然而止了，所以这就给我们留下了一个巨大的悬念。你想想，一边是皇帝精心布置好的罗网和这最后通牒时的警告，另一边是洪熙集团铤而走险的计划。那么处在这个风暴中心的洪生，他会怎么选呢？他的选择恐怕直接关系到这场宫廷风暴最后的结局了。这些零散的记录拼凑起来，真是把当时那种权力斗争的惊心动魄，还有人性的复杂，展现得淋漓尽致。那么留给你思考的就是，在冲绳、野心与自保这三者之间，洪生心中的天平究竟会倾向哪一边？而他这个看似个人的选择，又将在历史的棋盘上引发怎样一连串的反应呢？曹雪芹大传卷9以乾隆13年1748年孝贤皇后去世为引子，详细描绘了围绕此次国丧及其后续事件展开的朝廷政治风波和人物命运。核心内容围绕着乾隆皇帝巩固皇权、树立威信的决心，通过对皇后之死引发的官员处置，如阿克敦、盛安因翻译错误和木无君上被革职查办，对大金川战事的干预，讷亲和张广嗣的失势，傅恒的崛起，以及与亲贵大臣平郡王福鹏和亲王弘昼的互动，展现了君臣之间的复杂关系和权力斗争。作者巧妙地将历史事件与人物对话、心理活动相结合，揭示了乾隆帝的性情转变及其天威不测的统治手段，同时穿插了曹雪芹家族的背景信息，暗示其与皇室的深层联系，为读者呈现了一幅生动且充满张力的清宫图景。下面请看关于本卷的解读。乾隆13年啊，有个传闻，说是皇后在南巡路上，到德州的时候投河了。但是官方的说法呢，就轻描淡写4个字：忽遭变故。对，这个差异就很大了。是啊，这里面肯定有事儿，所以今天咱们就来聊聊这个。好，我们今天主要参考的是一部关于曹雪芹传记的文献节选。就是想通过这些文字记录挖一挖，看看乾隆朝那个时候表面平静下面那个政治气氛有多紧张，看看权力是怎么运作的。对，还有就是身在其中的人，比如说可能跟曹家有关系的人，他们当时是什么感觉，经历了什么。好，那我们就从皇后富察氏去世这事儿开始吧。官方说是病故，民间又说是自尽。这个疑点一直都在。不管到底怎么回事，感觉乾隆接下来的反应有点不太寻常。他好像是借着皇后丧仪，特别是那个百日不剃发的规矩，搞了一场大动作。没错，与其说是哀悼，不如说更像一次政治操作。他抓住这个机会，用一种近乎严苛的方式来整顿朝纲，就是给所有官员一个信号：君臣本分，这个绝对不能含糊。这手段说白了就是立威。这个威立得有多狠？我看资料里提到那个刑部尚书阿克敦，对，阿克敦就因为翻译皇后谥号的时候，一个词用错了，皇笔写成了先太后，就被说成心怀愿望，然后直接革职，还判了拟脚监候，这差不多就是死缓了啊！非常重，拟脚监候就是判了死刑，等着秋后问斩。哇！虽然阿克敦后来因为朝廷办事儿缺人又被启用了，但是你想想，这种经历从天上掉到地狱又被拉回来一点，这天威难测的感觉，哪个官员不怕？确实，那更吓人的是处理那些剃头的官员吧？对，那个更直接，好几个高官，连总督塞棱额都在内，就因为国丧期间剃了头。
结果塞棱娥直接被赐死，其他人也是重罚。像金文纯、周学建都是先判了斩监后，斩监后也是死刑，只是缓期。对，后来有的改判效率赎罪，比如金文纯。周学建那边后来又查出贪腐，最后还是没逃掉。所以你看，乾隆绝对不是小题大做，他是用这种铁腕手段告诉你必须绝对服从。这种高压气氛下，朝廷里肯定人心惶惶。那当时不是还在打金川吗？前线战事呢？没错，联系上了。前线打得不好，这正好又给了乾隆一个机会。机会？对，调整人事，进一步抓权的机会。他对前线的指挥很不满意，那个经略大臣讷亲还有总督张广嗣，骂他们玩兵养寇，耽误事儿，然后就换人了，换得非常快，立刻罢免了讷亲和张广嗣，然后马上提拔了自己的小舅子皇后的弟弟傅恒。傅恒亲信，对，亲信，直接给大学士、经略大臣，把整个前线的指挥权都交给他了。甚至皇帝自己还亲自指导怎么打仗。亲自指导？是啊，比如搞一个叫建瑞营的特种部队，天天在北京练怎么用云梯爬碉堡，可见他对傅恒期望多高，也把权力抓得多紧。那傅恒当时接这个任命，心里估计不光是激动吧？资料里说他心里咯噔一下下，完了，轮到我了。对，肯定是这样。害怕步讷亲的后尘，这种感觉是不是当时高官普遍都有啊？非常普遍。你看那个平郡王溥鹏，他之前推荐过张广嗣，现在张广嗣倒了，他能不害怕吗？怕被牵连，加上他自己身体本来就不好，那真是身心俱疲，忧心忡忡。那他们肯定也得想办法自保啊。对呀，比如互相通个气。资料里就说，王尤敦就提醒庆恒他们，这事严重了，得赶紧让福鹏知道张广嗣的情况，有个心理准备。还要派人去牢里看张广嗣。那个更微妙。顺府他们去看张广嗣，表面是传达福鹏的关心，实际上呢是去探口风，也是劝他别把责任往王爷身上推。这都是高压下的生存之道啊。是的，这也正好体现了乾隆的手段。他后来决定要亲拒张广嗣，亲自审问。对，皇帝亲自来审。这一下不仅是要把张广嗣的责任查个水落石出，更是要做给所有大臣看，就是震慑，防止有人结成小团体，搞什么朋党，威胁他的权利。你看他对阿克敦是又打又拉，对傅恒是又给恩宠又给压力。这么一梳理，感觉乾隆13年前后这一系列事儿，从皇后去世到借丧仪立威，再到金川换将，像是一环扣一环。确实是这样。乾隆皇帝这下子真大，一步步把权力都收拢到自己手里了。对，这一系列事件就是他实现乾纲独振的关键步骤，排除异己，扶植亲信，恩威并用，最后塑造一个绝对权威、让人生威的君主形象。那么就引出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了。你想想看，生活在这样一个环境里，权力斗争这么激烈，人情冷冷，祸福可能就在旦夕之间。特别是对曹雪芹这样的人，他可能有家族背景，观察力又那么敏锐，他看到的、听到的这一切，对他后来认识社会、认识人性，甚至对他的创作，比如《红楼梦》，会产生多大的影响呢？这确实是一个值得我们，也值得你继续思考的问题。咱们今天聊的这些宫廷内外的紧张，官员们那种小心翼翼、如履薄冰的心态，权力的变幻莫测和它的残酷面，这些东西会不会帮助你从一个新的角度去理解《红楼梦》里那个表面看上去花团锦簇，但实际上危机四伏、充满无奈的世界？也许书里面写的世事洞明皆学问，人情练达皆文章，背后可能就映照着这样沉重的现实。这也许就是另一个入口吧。曹雪芹大传卷10，本卷细致描绘了曹家内部复杂的人际关系与世俗生活。故事围绕着秋成被曹家收养，曹雪芹的科举之路以及家族成员间的互动展开，强调了礼仪、地位和个人意图在家族中的交织。文本通过细致入微的对话，展现了人物的性格特点，尤其是锦儿的精明、曹振的世故以及曹雪芹对世事的洞察，并借由对金川战事的议论和对官场规则的讨论，
折射出清代社会背景下的政治风云与官场潜规则。故事以丘成正式被曹家确认为女儿的喜事为开端，展现了曹府、锦儿、季姨娘、邹姨娘以及曹振等主要人物的性格特点和相互间的互动。其中，曹振关于捐官和赌博的困扰，以及曹雪芹在创作寿序和绘画过程中的趣事，构成了叙事的重要部分。文本也巧妙地穿插了对清代社会背景，如官场文化、捐官制度、固绣工艺和禁赌政策等方面的描述，为读者呈现了一个生动且富有细节的家族生活画卷。最终，小说以曹振寻求清闲长久的官职，侧面反映了那个时代文人与官员的生活选择与困境。下面，请看关于本卷的解读。你有没有想过，就是说，有时候知道这个事儿本身，它就是一种风险。尤其是在像清代那种，你知道吧，等级森严，到处都得看人脸色的官场啊，大家族里头。对，是这样。这次咱们一起梳理你分享的这些关于曹雪芹家族的材料，感觉里面有些故事啊，真是让人听了，有点后背发凉。没错，这些材料确实能看出来，在那个特殊的背景下，知识啊、秘密啊，它有很危险的一面。好像都在说一个道理，就是不该看的别瞎看，不该知道的，最好别去打听。对，不然麻烦可能自己就找上门了。我们今天就来深入聊聊这里面几个特别有意思的点儿吧。好啊，比如说有个权臣就因为一个缸盖场面被人撞见了，心里就一直记恨。还有曹雪芹本人，他对那些敏感历史好像特别好奇，结果家里人就很担心。哦，对，这个我也注意到了。再加上还有一个真实发生过的特别残酷的一个灭口案。好，那咱们准备好了，来一点点说。先从那个你刚才提到的权臣高士奇开始。行，这个高士奇材料里讲，他一开始啊就是在庙门口摆摊卖字的一个穷书生。起点很低。对，但后来就一路高升，成了康熙皇帝身边这个可以说是权倾朝野的大红人。哇，这跨度挺大。但他早年是不是在那个索额图手下待过？哎，对，你记性真好。早年他确实在权臣索额图门下。然后呢，咱们曹家有个亲戚叫曹府约伟。特别不巧，有一次啊，就正好撞见那个索额图，半裸着身子在那儿羞辱高士奇，场面非常难看。嚯，这可真是撞了个正着儿。那场面肯定尴尬到极点了。是啊，不过就是说，只是看见了吗？后果有那么严重吗？听出来这个高士奇的反应是不是有点太激烈了点儿？怎么说呢？高士奇这个反应哈，当然有他个人性格的原因，比较敏感。但更重要的，他其实反映了当时那个官场环境，就是权力的那种微妙关系，还有个人声誉看得特别重。就是面子问题在当时特别要命。对，非常要命。在那种环境下，被看见这种丢脸的事儿，本身就可能被对方解读成一种潜在的威胁。怎么说？高士奇就觉得，哎呀，这么丢人的场面被外人看见了，这个人就是曹府约伟，肯定会到处说，或者以后对他不利。原来是这么想的。对，所以后来那个曹府约伟不是候补总兵吗？那个职位一直下不来。他去打听，结果怎么样？果然是高士奇在背后捣鬼，说了他的坏话。果然，还不止呢。宫里的太监都得到消息了，还偷偷警告曹府约伟说：“你赶紧离开京城，不然搞不好有杀身之祸。”哇，就因为看见了一次，这真是祸从眼出了，可不是吗？所以你看，仅仅是看见了不该看的，就可能惹来这么大的怨恨，甚至生命危险。高士奇这个例子说明了看见不该看的有多危险，但材料接着又提到曹雪芹。他面对的风险好像又不太一样。他那个风险更多是来自他自己主动去了解、去打听那些不该知道的事儿。那好像特别喜欢搜集禁书、抄本什么的。没错，他对那些官方历史不记载的东西特别感兴趣，比如
宫廷里的一些秘闻呢？像什么呢？比如说，顺治皇帝当年是不是真想出家啊？还有洪承畴那个降清的大臣，他经历挺复杂的，里面的事儿。哦，再有就是朝廷里大臣之间怎么勾心斗角啊，这些。这些在当时肯定都是超级敏感的话题。对，非常忌讳。所以说，知道太多本身就是一种风险，更别提那个年代文字狱的阴影一直都在。对对对，文字狱这个太可怕了。就是因为你写了什么，甚至只是你收藏了、看了某些不合时宜的东西，触犯了忌讳，搞不好就是灭顶之灾。所以啊，他家里人像材料里提到的锦儿啊、秋成啊，都替他捏把汗。是啊，都非常担心。他们就觉得雪晴这种性格啊，就是不管不顾的去挖那些隐私秘密，这在官场上根本活不下去啊。对，觉得他这性格太容易惹祸了。这其实就是一种求知欲和当时那个残酷现实之间的碰撞吧。这种知识之所以危险，不光是因为它敏感，关键是它可能会触碰到当权者的神经，甚至挑战官方的说法。哦，这就上升到另一个层面了。对，这就有点潜在性的颠覆性了，已经超出了个人好奇的范围。所以家里人的担心真不是瞎操心。说到这个危险性啊，材料里还提到一个更极端的例子来印证这个知道有多危险。就是秋成讲的那个发生在康熙年间的一个真事儿，叫什么沙子报，听着就毛骨悚然。对，沙子包这个案子甚至还牵扯到跟曹家有来往的那个杭州织造孙文成。哦，还有这层关系。那这案子到底是怎么回事？这个案子，情节其实不算复杂，但过程极其残忍。就是一个妇人，她跟人通奸，结果半夜的时候被她自己9岁的亲儿子，注意是亲儿子，无意中给撞见了。哦，9岁的小孩。对，然后这个母亲因为害怕这个丑事泄露出去，你知道她做了什么吗？不会是……她竟然狠下心来，把自己的亲儿子给杀了。天哪！亲生的吗？对，亲生的，杀了还不算，还把尸体给肢解了，藏在盘子里。哦，这也太没有人性了吧？是啊，极其残忍。就因为孩子不小心看见了、知道了这个秘密，就要被这样对待。对，所以这个故事的重点就在这儿。那个孩子仅仅是因为无意中知道了母亲的秘密，就丢了性命。这背后得是多大的恐惧和压力，才能让人干出这种事儿？这个极端的案子，它恰恰就反映了在那个时代背景下，秘密或者说流言蜚语能给人带来多大的社会压力和个体恐惧。为了保住自己的名声，为了避免身败名裂，有些人真的会变得无底线，什么都干得出来。这个故事用最苛刻的方式在警告人们，知道秘密有些后真的会引来杀身之祸，哪怕你不是故意的。没错。它就像一个警钟，确实让人想很多。从高士吉因为被看见而产生的猜忌和报复，到曹夏芹家里人对他探求禁忌知识的那种深深的担忧，对，再到最后这个因为知道秘密而引发的灭门惨剧般的杀子报。你分享的这些材料，真的是一层一层的揭示出来，在那个特定的时代，知道这件事，它背后可能藏着多么沉重的代价和潜在的风险。是的，这已经不光是好奇心的问题了，这简直就是一种生存的博弈啊。对，所以就引出了一个挺耐人寻味的问题，留给我们思考。什么问题？就是身处那样的环境里，一个人他到底该怎么平衡自己那种强烈的求知欲和那个残酷的生存风险呢？这确实是个难题。是选择明着保身，难得糊涂呢？还是说就不管不顾，坚持要去探求真相，哪怕最后可能付出很沉重的代价？这确实，这或许是曹雪芹在他那部伟大的作品《红楼梦》里一直在反复探索和描摹的一个非常复杂的人性主题吧。说的有道理。这个问题确实值得咱们听众朋友们自己也去细细的品味一下。王蒙陪读《红楼梦》一卷1。本卷选自王蒙为《红楼梦》评点本撰写的多篇序言，核心在于阐释《红楼梦》作为文学经典的独特魅力和深远意义。王蒙强调，
这部作品超越了一般小说的界限，既是包罗万象的人生缩影，又富有真假有无的哲思。其残缺性与含蓄的叙事手法更是激发了读者无尽的探索欲和思考。通过贾雨村与冷子兴的对话，以及林黛玉初入贾府的视角，作者巧妙地铺陈了贾府由盛转衰的命运伏笔，并借宝玉衰郁的狂病，揭示了宝黛之间宿命般的情感纠葛与深层心理，展现了《红楼梦》细节的真实与人物的生动鲜明。尽管这常常伴随着作者为了叙事和主题表达而进行的艺术虚构和观点灌输，王蒙以一位资深作家和读者的身份，邀请读者一同体贴与穿透这部永远是新书的杰作，感受其无可比拟的文学力量和人生况味。下面，请看关于本卷的解读。你好，今天咱们来聊聊你带来的这些关于作家王蒙怎么解读《红楼梦》的材料。手里头有他给不同版本写的序、前言，还有原文前7回的节选和他的一些点评。对，咱们的目标呢，就是想通过王蒙这位当代文学大家，他自己也说是《红楼梦》的铁粉嘛，没错。就借他的视角，看看这部几百年前的古典名著，为什么到了今天还有这么大的魅力，甚至好像不光是一本小说了。王蒙先生自己也说，他在中国更像一个巨大的历史公案，或者说是一个一直能引起讨论的话题。对对，王蒙反复提到一个词儿，我印象特别深，就是人生与世界的质感。质感。对，质感。他觉得《红楼梦》跟别的名著不太一样的地方，不是说它文学技巧多高明，虽然也很高明啊，关键是你读的时候会感觉，哎，书里那些人，贾宝玉啊、林黛玉啊，就好像是你认识的人，你的亲戚、你的邻居。真的吗？这么近？对，书里的那些事儿，也好像是你自己或者身边人经历过的。就这种可以戳摸，可以去体贴，甚至让你觉得能跟里面的人物白刀子进红刀子出的去争辩一番的这种真实感。哇，这个是他特别特别不一样的地方。这个质感的说法确实挺有意思的。听上去，王蒙先生是觉得《红楼梦》真实到，让你会忘了它其实是虚构的。有这个意思在里面。他提到书里很多细节，你像那个吃穿用度啊、人情世故啊、家长里短的。他说这些东西如果没有就是真实的生活经验，那是绝对写不出来的。对，这个确实能感觉到。但同时呢，他又强调，你看像林黛玉、薛宝钗这些人物，他们的性格那么鲜明，那么典型化，对比特别强烈。对，还有他们那个命运的大起大落，这个肯定又是文学加工生化的结果。你说纯粹的现实也不可能完全是那样。所以是真真假假混在一起了。人的地方，王蒙就特别点出来那个书里反复出现的假作真实，真亦假，无为有处有还无啊，这句太有名了。对，他认为这既是小说的一种创作方法，或者说是一种哲学吧，同时可能也在暗示人生的某种本质。真和假，有和无，本身就是相互转化，很难彻底分清楚的。有道理。所以他就提醒读者，你看书的时候啊，别太钻牛角尖儿，非要去考证说，林黛玉原型是谁谁谁，贾宝玉是不是就是曹雪芹自己？很多人喜欢这么干。对，他说你要完全把它当成自传去读，那格局就小了，反而会忽略了它作为文学作品的那个价值。他举了例子，比如第1回那个甄士隐的梦，还有那首好了歌。好了歌，世人都晓神仙好，唯有功名忘不了。对，还有第5回，宝玉不是梦游太虚幻境吗？看到了那些判词曲子，这些其实都是作者在不断的提醒你，注意这个真与幻、有与无的主题。我明白了，所以在这个真假虚实的基础上，它内容的丰富性也是一个关键点。王蒙好像觉得《红楼梦》几乎把人生的方方面面都写进去了。没错，爱情、政治、家族兴衰、人情冷暖、社会百态，几乎就是说你在现实生活中能观察到的各种现象、各种人际关系、各种情感吧，你都能在书里找到影子，找到对应。哇，那这阅读体验就很不一样了。对，所以他说读《红楼梦》就变成了一种很特别的过程，好像你在跟几百年前的作者跟书里的人物进行一场跨越时空的经验交流。经验交流这个词儿用得好。
是的，而且这种交流还不是一次就完事儿的。王蒙他自己就讲，他几十年里头反复读、反复评点《红楼梦》。哦，他自己也反复读。反复读，他说每次读都感觉有新的发现，有新的体会，就好像在读一本新书一样，又好像在挖一个永远挖不完的宝藏。确实，经典就是这样。而且他还提到了《红楼梦》一个比较特殊的情况，就是它的残缺性。我们现在看到的通行本不是完整的。对，后四是会争议很大。对，这种残缺本身既带来了遗憾，也增加了它的魅力和讨论的空间。然后再加上围绕的作者到底是谁，哪个版本更接近原貌，还有那些很神秘的脂砚斋评语。啊，几评本这个也很复杂。对，据说可能是曹雪芹的亲友或者早期读者留下的批注。所有这些争论，就是咱们现在说的红学吗？红学。这些东西加在一起，已经让《红楼梦》不光是一部文本了，它变成了一个巨大的文化现象，一个可能永远也解不完的谜。确实是这样。那面对这么复杂的一部作品，王蒙先生他有没有给读者一些阅读上的建议？他好像提倡一种叫体贴的读法。对，体贴这个词儿用的也很有意思。具体怎么理解呢？简单来说，就是设身处地吧，去体贴作者的创作意图，体贴人物在当时那个环境下的处境，他们的情感，他们的行为逻辑。而不是上来就简单的用我们今天的道德标准或者某种意识形态去给人物定性、去批判，避免简单化、标签化。对，比如他解读那个宝玉初次见到黛玉，第一句话就问这个妹妹我曾见过的，然后听说黛玉没有玉，他就把那块通灵宝玉给摔了。对，这个情节印象很深。当时觉得宝玉挺任性的，很多人可能觉得他无理取闹。但王蒙就说，你要体贴的去看，那其实是一个10几岁少年在追求一种灵魂上的，纯真的认同感。他觉得我有的你也应该有，那种极致的表现。哦，这么一说，他说这个行为虽然看起来有点傻气，但是呢，非常催人泪下，也一下子就预示了他们两个人后来那种既深刻的不得了，又痛苦的不得了的那种精神上的纠缠。用这种体贴的眼光去看，人物确实感觉更立体，也更能理解他们了。是的，就像刚才提到的林黛玉，我们都说她才情高、孤傲，但她也有点尖酸刻薄的一面，对吧？对，小仙儿。薛宝钗呢，处处周全，八面玲珑。但有时候又让人觉得，好像太完美了，反而有点不太像个活生生的人。有这种感觉。还有贾宝玉，他很多情，很善良，对女孩子特别好，但是呢，他又明显的在逃避事实的责任，比如对那些他同情的丫鬟，像晴雯啊、金钏啊，他们后来的悲惨命运，他其实是无能为力的。对，他改变不了什么。对，就是这种复杂性。每个人都不是单一的标签儿，这种说不清道不明的地方，可能正是《红楼梦》能够一代又一代的传下去，能够陪伴那么多读者成长的原因。王蒙有个说法，我觉得挺妙的。他说，读懂了《红楼梦》，中国的读书人啊，就好像活了2辈子。2辈子？对，它极大的丰富了你的情感体验和人生阅历。所以可能你下次再拿起《红楼梦》的时候，不妨就试着带着这份体贴去读，看看会不会一些新的感受。活了2辈子，这个评价真高。这么听下来，《红楼梦》就好像王蒙最后形容的那样，是一个巨大的交换交叉作用场。对，作用场里面有智力，有情感，有推理，有感悟，甚至有焦虑，也有平静。他好像什么都说了，但仔细想想，又好像什么都没说透。没错，永远能让人争论，每次读都还像本新书一样。确实是这样。那么，我想问问你，对你来说，这部交织了人生百态、真假虚实、引人无限思索的经典，它在你心里又打开了哪些新的疑问呢？也许啊，它真正的价值并不在于给我们一个确定的答案，
而恰恰在于他提出了那些关于生命、关于情感、关于存在本身的那些可能永恒，又或许永远没有标准答案的问题。王蒙陪读《红楼梦》卷2，曹雪芹大传卷12，深入剖析了《红楼梦》第31回至第34回的核心情节和人物关系。文本重点展现了贾宝玉因私通奇观和金钏儿之事被贾政痛打的经过，以及这一事件如何引发了贾府内部的连锁反应。在宝玉挨打后，各方人物如林黛玉、薛宝钗、袭人、史湘云以及贾母、王夫人等，都以各自独特的言行和心理活动介入其中，折射出复杂的情感纠葛、家族矛盾和处世哲学。尤其是宝玉与黛玉之间超越世俗的深挚情谊在此得以升华，而袭人则通过这次危机巩固了她在王夫人心中的地位，并预示了未来大观园的变故。下面请看关于本卷的解读。大家好，欢迎收听。今天咱们来深入聊聊王蒙先生解读《红楼梦》的这部分，主要是31到38回。这几回真是怎么说呢，波澜起伏。里面既有家族里头很激烈的冲突，宝玉甚至挨了顿狠打，但同时呢，人物感情也在悄悄变化，还有大观园那段短暂又挺亮眼的诗意生活。咱们这次就一起梳理梳理，看看这些章节里的关键线索，还有那些让人印象特别深的瞬间。就是在一个看起来那么华丽的地方，人物的命运怎么就被推了走，感情又是怎么纠缠在一起的。准备好了吗？我们就开始。好，先看开头那几回，气氛明显就有点不对了，是吧？对，一开始就不平静。像晴雯和袭人为了一把扇子就拌嘴儿，宝玉呢为了哄晴雯开心，居然就把扇子给撕了。这个做法看着挺随性，但王蒙先生是不是也点出来，这背后其实反映了园子里那些微妙的人际关系，还有宝玉他自己的性情。是的，王蒙先生提到，这绝对不是小打闹。晴雯撕扇这件事情，它暴露了宝玉性格里头对那种既定规矩的一种可以说是蔑视吧，而且这也加剧了丫鬟之间的那种紧张感。紧接着就是金钏了，就因为跟宝玉开了句玩笑，让王夫人中箭，结果被撵着去，最后投井死了。这个悲剧是不是后面还有更大的事儿连着？对，金钏的死可以说撕开了贾府表面和平的一角，底下是等级森严，人命真的不太值钱。更重要的是，这件事它直接就刺激到了王夫人，让她觉得宝玉行为不端，这就给后来贾环那个换心眼的谗言埋下了最危险的伏笔。然后就到了高潮，第33回宝玉挨打，这个真是惊心动魄。是全书前半部分的一个关键点。导火索有2个，一个是忠圣王府来人要奇观，这个奇观听说是王爷挺喜欢的一个年轻戏子，宝玉私下里跟他走得近，这在当时可是大事，等于是捅了马火窝了。对，然后另一个就是贾环趁机告黑状，说宝玉想欺负金钏儿没成，才害死了他。贾政当时那个气真是场面都快控制不住了，宝玉被打得半死。奄奄一息。这里头各方的反应特别有意思，王夫人和贾母都冲出来哭着拦着，这光是母爱和祖母的权威吗？王蒙先生对这块有没有提到背后那种权力结构的较量？就是贾政想管儿子，但上面还有人压着他。这就是王蒙先生分析的重点。他认为这次打宝玉不光是父子矛盾的爆发，更深层的是宝玉那种叛逆的性情和他爹代表的那个仕途经济的主流价值观进行了一次非常激烈的碰撞。贾政的火气里头有恨铁不成钢，也有对家族名声、对未来的焦虑。而贾母一出来，那个场面立刻就不一样了。对，贾母的权威，这都显示了他在家里至高无上的地位。某种意义上说，也正是这种权力保护了宝玉，让他还能继续过他那种不务正业的生活。那贾环呢？他的告密，贾环那个告密就太阴暗了，赤裸裸的把家族内部那种争斗、那种残酷给揭示出来了。挨打之后呢，宝玉和黛玉的感情好像又进了一步。之前宝玉不是就跟黛玉说过些心里话吗？有过铺垫。
这次挨打后，他让人给黛玉送了2条旧手帕。黛玉当时那个反应，还有她的眼泪，王蒙先生是怎么解读这些细节的？这算不算是他们感情的一种确认？王蒙先生认为，这个手帕传情非常关键，它等于是宝黛之间完成了一次心照不宣的心灵上的沟通和确认，这是一种超越了世俗利益的知己之情，特别纯粹。与同时，宝钗也来了，送药，说话还是一贯的周到得体。对，宝钗永远是那么稳重。但是袭人，她抓住了这个机会，跟王夫人说了一番话，建议把宝玉搬出大观园，隔离开。这一对比就很有意思了。是的，这个对比非常鲜明。宝钗呢，它体现的是一种现实层面的关照，还有大家闺秀的分寸感，但总觉得隔着一层。而袭人就完全不一样了，她非常精准地抓住了这个时机，用那种听起来完全是为了宝玉好，为了家族体面的建议，不动声声地自己争取到了王夫人的信任和实际的好处，月钱都提了，地位提升了。对，这不光是生准智慧，更是一种怎么说呢，步步为营的策略，也预示着大观园平静的水面下，其实暗流在涌动。这段紧张刺激的情节过去之后，笔锋好像转了一下，变得轻松风雅起来了。节奏有个变化。贾政出差去了，宝玉也松了口气，然后探春就提议说，咱们建个诗社吧，大家兴致都很高，还都取了别号。像探春就娇下客，黛玉是潇湘妃子，宝钗是恒无君，都挺雅致的。黛玉写得又快又好，拔得头筹，风格是清丽脱俗。宝钗的呢，就被评价为含蓄浑厚，风格不同，各有千秋。接着湘云也被接来了，也是个爱热闹的，马上就加入了，还提议下次要开菊花诗会。这算不算是暴风雨之后的一道短暂的彩虹？可以这么看，王蒙先生也强调了，这个海棠诗社是大观园里这些女儿们精神世界的一次集中的绽放。她们通过写诗来展示才华，也寻求一种精神上的慰藉。但关键是，这种风雅和才情，你得把它放到整体贾府那个呼啦啦寺大厦倾的大背景里去看。这就显得很脆弱了。对，它有多么美好，就显得多么短暂和容易破碎。好了，咱们这次对《红楼梦》第31回到38回的梳理，差不多就到这里了。从那么激烈的冲突、要命的拷打，到后来那种心有灵犀的感情确认，再到诗社的风雅聚会，这几回内容真是信息量特别大，人物关系和命运都被狠狠地推了一把。是的，宝玉的痛和痴，黛玉的泪和灵，宝钗的稳和深，还有袭人的心思和手段，以及最后诗社那抹亮色，都值得我们反复去想、去品味。没错，王蒙先生的解读确实带我们看到了很多表象之下的东西。最后呢，留给你一个问题思考一下。你看，诗社固然是很美好的，但是这种用美和雅建立起来的精选世界，在家族内部矛盾越来越尖锐，外部现实压力也越来越大的境况下，它的力量到底有多大呢？它能提供真正的保护吗？或者说，它会不会只是一种短暂的，甚至带着点悲剧色彩的自我安慰？这个问题也许能带你更深地走进《红楼梦》的世界。感谢收听。13. 荣宁二府风云变幻。卷13详细描绘了贾府内部错综复杂的人际关系与日常纷争。第一部分揭示了厨房里围绕鸡蛋和玫瑰露引发的冲突，体现了下层仆人间的权力斗争、物质分配的困境，以及平儿如何以智慧周旋，力求息事宁人，避免事态扩大。第二部分记录了宝玉的生日宴会，通过一系列雅俗共赏的酒令游戏，展现了大观园内年轻主子和丫鬟们的闲适生活与才情，同时也暗示了各自的性格特点与隐约的命运走向。第三部分笔锋一转，以贾敬的突然离世为契机，揭示了宁国府内部的混乱与家族礼教的虚伪，尤其通过贾蓉与尤氏姐妹的互动，暴露出贵族阶层道德的沦丧与生活底层的糜烂，预示着贾府由盛转衰的加速进程。这些片段共同展现了《红楼梦》中贵族家庭生活的多面性与深层矛盾，将表面的风雅与内在的腐朽并置呈现。本卷详细展现了《红楼梦》
第61回到第66回的故事情节，并附有王蒙的评注。文本以贾府内部复杂的人际关系和权力斗争为核心，描绘了从柳家母女与思琪等奴仆的矛盾，到宝玉生日宴上的欢声笑语，再到贾敬之死引发的家族动荡。这些看似独立的情节实则紧密相连，揭示了贾府烈火烹油、鲜花着锦的表象下潜藏的危机与衰败，以及贵族阶层内部管理混乱、人性扭曲的深层问题。王蒙的评注不仅解析了人物行为动机，更升华了文本的文学和哲学意义，强调了《红楼梦》中人在命运洪流中的悲剧性。下面，请看关于本卷的解读。欢迎收听。这次咱们来聊聊《红楼梦》里，第61到67回。对，这几回啊，内容特别密集，是，感觉就像一个万花筒，转一下一个样儿，有大观园的日常琐事，有权力斗争，还有一些短暂的快乐。但快乐背后马上就是悲剧和危机，步步紧逼那种。没错，咱们就一起捋一捋，看看贾府里面那些复杂的人和事儿，到底有哪些值得琢磨的地方。情，这几回确实是山雨欲来风满楼的感觉，表面看着还行，其实底下暗流汹涌。对，矛盾开始集中爆发了。不光是管理上的问题暴露无遗，好几个关键人物，尤其是女性，都被推到了那个命运的关口。预示着后面更大的风暴要来了。是的。那咱们从哪儿说起呢？要不就从61回厨房那场鸡蛋风波开始。好啊，那个挺典型的，柳家的看人下菜碟。对，把思琪给惹毛了，直接就带人去闹了。这表面看是下人之间的矛盾，但你往深了想，这不就是贾府资源分配不均，还有那个等级森严的体现吗？可不是嘛，小事背后都是大问题。正是管理上的漏洞，人心里的不平，都借着这个事儿出来了。然后紧接着就是平儿处理五儿被冤枉偷东西那件事。那个更复杂。你看平儿她得怎么周旋？是啊，既要按规矩办事，又得安抚各方，还得护着探春的面子。对，这真不是光有情商就行的，这是在权力的缝隙里跳舞，玩的是平衡。确实高明，但也让人觉得，在这个环境里，想真正公平太难了。是啊，所以后面凤姐自己都感叹说，这家里事儿难管。第64章，可见这管理问题是积重难返了。不过呢，也不是一直都这么压抑。62回，宝玉过生日，还有平儿、宝琴、秀烟，好几个人凑一块儿了。对，挺热闹的。后来大家还在红香圃喝酒行令。憨香云醉眠少药因那一幕写的是真美啊，太美了。那种青春，那种无忧无虑，虽然只是片刻，但就像你说的片刻，因为就在同一回，那个贾环不是又开始作妖了吗？对，猜忌采园，说话尖酸刻薄。还有宝钗，她提醒宝玉说园子里丢东西可不只是玫瑰露和茯苓霜那么简单。这些就像是快乐背景音里的杂音，湿冷水提醒你，繁华之下危机一直都在，美好的东西往往特别脆弱。然后就是第63回，寿怡红群芳开夜宴，那个沾花名的酒令，这个更有说头了。对，简直就是判词的另一种写法。宝钗的牡丹，艳冠群芳；黛玉的芙蓉，风露清愁；探春的杏花，必得贵婿；还有麝月那个荼蘼花，开到荼蘼花市了啊！感觉每个人的命运轨迹都被这花签儿隐隐点出来了。是，与其说是预言，不如说是性格和环境加在一起必然会走向的一个结果，是吧？对，包括后面黛玉写舞美吟，第64回，借古代美女的悲剧抒发自己的感慨，也是不祥之兆。这种一边是热闹的宴席，一边是哀伤的调子，交织在一起，就是《红楼梦》特别有味道的地方。它总在提醒你，表面的欢笑可能是空的，底下的悲剧才实的，命运的轮子可没停。然后一个大的转折点，就是贾敬他不是炼丹吗？结果第63回就死了。死金丹，他这一死，宁府办丧事，
反而成了贾府道德加速滑坡的一个催化剂。没错，这就直接引出了贾琏和尤氏姐妹那段孽缘。是的，贾琏趁的这个乱劲儿，加上贾蓉在旁边煽风点火，第64回就偷偷摸摸的把尤二姐娶了。第65回还在外头置了房子，养起了外室，真的是什么规矩体面都不要了。但这里面尤三姐的反应真是让人眼前一亮，或者说，心头一震。对，她跟她姐姐完全不同。第65回，她不是忍着，她是直接爆发，把贾珍、贾琏骂了个狗血淋头，把他们那点龌龊心思全给揭出来了。那种泼辣，那种刚劲儿，在当时那个环境下，简直是石破天惊的反抗。可惜呀，他这份刚烈还是走向了悲剧。第66回，他说非柳湘莲不嫁，还拿簪子发誓。贾染还真给办成了，柳湘莲也拿了祖传的鸳鸯剑当定礼。结果呢？结果柳湘莲从宝玉那儿，可能也是无意中吧，听说了尤家姐妹跟宁府那些不清不楚的事儿，他就返回了。这一下就把尤三姐彻底击垮了。他觉得自个儿一片真心被当成泥了，自己也被看成是不堪的人，所以当着柳湘莲的面用那把定情的剑自刎了，场面太惨烈了。是，柳湘莲也是悔恨交加，最后跟着个道士走了，一冷入空门。哎，真是刚烈的性子，在那个污浊的环境里根本没有容身之处。对，所以后来黛玉第67回看到薛蟠带回来的家乡土特产就哭了，我觉得也是感同身受吧，对这种生命的失去和无奈。而就在尤三姐悲剧发生的同时，另一边王熙凤已经嗅到味儿了。没错，第67回关于贾琏偷娶尤二姐这事儿，消息开始传到他耳朵里了。通过好几个人，婴儿跟宝钗说了点儿，宝钗当然是置身事外了，然后袭人去看凤姐儿，也感觉气氛不对。最后是平儿从小丫头那里听到了关键信息，什么星二奶奶。这下凤姐心里就有数了，她的反应特别有意思。表面上不动声色，可能心里冷笑，但马上就开始行动了。对，立刻叫人传旺儿来问话，这架势就是要开始清理幕户，一场大风暴眼看就要来了。大观园里短暂的平静算是彻底到头了。回顾这几回，从厨房里蒸个鸡蛋，到花园里热闹的生日宴、蘸花茗，再到贾琏偷娶、尤三姐刚烈赴死，最后到凤姐这边磨刀霍霍，情节密度真的大，人物的命运也是急转直下。是啊，起伏太大了。特别是女性角色，她们的挣扎，她们的选择，还有她们最终的那个结局，真是把那个时代背景下个体命运的身不由己和悲剧色彩展现得淋漓尽致。的确如此。那么最后留给咱们听众朋友们的一个思考点就是，面对家族一步步走向衰败，面对个人的种种困境，书里的这些人物，尤其是女性，她们做出的选择，不管是反抗还是顺从，多大程度是性格决定的，又有多大程度是命运的安排？他们的那些行为，又能真正改变自己的轨迹多少呢？对，这里面的复杂滋味儿，也许就是《红楼梦》能让我们反复品读、长久回味的原因吧。14贾府浮生梦，曹雪芹大传卷14王蒙陪读《红楼梦4》。本卷主要围绕《红楼梦》后半部分情节展开，详细描述了贾府日益衰败的景象和人物的命运走向。文本通过薛科与金贵、宝蟾的纠葛、思琪的悲剧爱情，以及贾政处理水月庵风波等事件，展现了贾府内部的混乱与道德沦丧，同时也反映了封建社会男权至上、司法腐败的现实。最核心的情节是贾宝玉同林宝玉的丢失，这不仅预示着贾府的衰落，也象征着宝玉自身精神世界的失落与迷茫，最终导致他疯癫的结局。文章还穿插了对《红楼梦》续作手法的讨论，以及对特定人物描写和情节安排的点评，揭示了原著与续作在艺术风格和主题表达上的差异。欢迎收听，这次咱们来深入聊聊《红楼梦》续作里特别关键的几回，就是从第91到99回，我们手头有一份分析材料，正好帮我们梳理一下。
你看这份材料，他确实把贾府在这几回里怎么一下子就急转直下说得很清楚。没错，咱们的任务呢，就是帮你提炼出这几章里头贾府衰败加速的那些关键事儿，还有就是核心人物，特别是宝玉、黛玉、宝钗他们的命运是怎么转折的。当然还有那些文本分析里挺有意思的观点。这几回啊，真是，风雨飘摇，事情一件接一件。对，一上来就能感觉到那种，大厦将倾的气氛。比如第93回那个水月庵的事儿，贾钱行为不端，结果闹出了匿名揭贴，这可不光是个丑闻那么简单吧？感觉他暴露出来的问题很深，什么管理混乱啊，道德败坏啊，像是里头已经烂掉了。你说的特别准。你看分析里也提到，王夫人最后决定把那些尼姑道士都打发走，其实更像是为了遮丑，对吧？而不是真相解决问题。这就正好印证了评论说的什么封建司法从上烂到底层，还有整个家族的礼崩乐坏，这种内部的腐化感觉已经是停不下来了。而且还不光是内部问题，我注意到差不多同一时间，外边的支撑好像也在垮。那个第93回提到，以前那么显赫的甄家也败落了，连他们的仆人包勇都要跑来投靠贾府。这本身是不是一个很强的信号，提醒贾府自己也快不行了？就是这个意思。甄家的衰败简直就像一面镜子，照出了贾府的将来。再加上你看第92回，冯子迎来推销洋货，贾府居然买不起，贾赦还自己说家里就是个空门面儿。这种里里外外的困境，一下子把贾府真实的状况给画出来了。看着还行，其实里面早就空了。真是屋漏偏逢连夜雨啊！接着第96回，王子腾这么个重要靠山，在进京路上病死了，王家势力也跟着倒了，王夫人都病倒了。对，就对贾府来说打击太大了。是啊，但这还没完，贾政因为工作勤勉，反而被调到外地去江西做粮道，马上要走远了。核心的人要么去世，要么离开，这个家等于说加速失去了主心骨，还有外边的照应，整个家族的秩序那个根基都在垮。在这种动荡的大背景下，核心人物的命运也跟着急转直下，特别是宝玉。第94回，怡红院的海棠不是反季节开花了吗？虽然贾母硬说是好兆头，但探春他们都觉得心里不安。果然，后面宝玉的通灵宝玉就丢了。对，这会儿玉丢了是件大事儿。你看分析里就反复说，这玉是宝玉的命根子，是他的魂儿。玉一丢，他整个人就垮了，精神失常，变傻了。这不光是丢个东西，这是一种身份危机，就是我是谁的问题，动摇了他的根本。然后为了救这个痴傻的宝玉，说是要给他冲洗，也要成全那个所谓的金玉良缘。凤姐就在第96回想出了那个调包计，就是让宝玉以为娶的是黛玉，结果娶的是宝钗。这个计策我看分析评价是阴险残酷，但又说有点无奈，这怎么讲？这个情节啊，确实是叙述里争议最大的地方之一。说它残酷，那是因为完全牺牲了黛玉的感情，对吧？也把宝钗放在一个特别尴尬的位置上。但分析也指出来，你想啊，当时宝玉傻了，家里又急需一个稳定的联姻来撑着，这好像就成了长辈们贾母、王夫人他们都默认了眼里唯一能救宝玉、维持家族的办法。尽管这个办法说实话挺自私，也挺短视的。找玉的过程也挺有意思的。是啊，简直是病急乱投医，一会儿测字找那个刘铁醉，一会儿又搞伏击，就是第95回妙玉请拐仙那个，想詹母问问。这都说明他们当时有多绝望，多无助，甚至都靠迷信去了。后来还闹出送贾玉骗赏钱的笑话。就在这一片混乱和算计里头，真正的悲剧高潮来了。第95回，元妃突然就薨逝了。虽然分析批评说续书写她死的有点太干巴，没什么铺垫，但你想，她是贵妃呀，她的死对贾府来说，政治上、精神上都是又一次冲击。最让人难受的还是黛玉。第96回，
他从傻大姐那里就是无意中听到了宝玉要娶宝钗的消息，一下子就精神崩溃了。到了第97回，临死前烧尸稿，烧手帕，魂归离恨天。这段真是，太催人泪下了。分析普遍都认为苦将诸魂归离恨天是续书里写的最有悲剧力量的段落，可以说是华彩篇章了。而且特别讽刺的是，第98回提到黛玉死的时候跟宝玉结婚是同一个时辰，这种对比，把悲剧性推到顶点了。那宝玉那边呢？他被蒙在鼓里结了婚，第97回，揭盖头发现是宝钗，那个真相一冲击，他不是更傻了吗？后来怎么样了？后来第98回是宝钗告诉了他黛玉已经死了的真相。分析馆这个叫休克疗法，宝玉等于是经历了一场大梦式的冲击，之后身体慢慢好了，但精神上的那个创伤太深了。分析提到，他从这以后对宝钗略疑心肠，这可能就暗示了在巨大的悲剧和现实面前，人物感情的一种复杂又无奈的转变吧。这么梳理下来，这短短9回真是看得人心惊肉跳。从家族丑闻不断，内外支柱倒塌，到关键的玉丢了，还有那么残酷的婚姻算计，最终就把宝黛的爱情悲剧推到了顶点，也等于宣告了贾府彻底走向没落。的确是这样。回过头看这一切，分析里好字提到命运的安排，比如那个金玉良缘的说法，好像是注定的。但同时呢，我们又看到人的算计像那个调包计，在激烈的干预，甚至可以说是扭曲人物的命运和愿望。这就带来一个问题，让你去想：你觉得最终是那个不可抗拒的命决定了这场悲剧呢？还是说是人物自己的选择，他们的弱点以及这个家族体制本身的问题，共同造成了这些无法挽回的结局？这可能就是《红楼梦》和它的续作留给我们永远要去思考的问题吧。